所以手腕有一点转动。这球出棒，哇，要看位置啊，是不是红不让打？是全垒打，哇，这是林立开轰啦！哇，这个球真的，因为这个打得太高了，所以也要看确认这个位置。 角度有没有在场内啊？我们三垒审视很明确的比了这个红不让的手势。这个镜头应该有抓到。本季第3轰出炉，但现在是不是要来反应呢？会要看吗？因为我们比如说这个打出去啊，我们在这个室内有灯哦，我第一时间也没有抓到这颗球，但真的是很高哦。其实我也看不清楚。我真的打出去，奇怪球。 应该是那种timing，好像是出去的那种timing，可是我找不到球啊。找不到球。哇，第二球再过来，这个是完全暴力攻击。能够拦阻他的就是那个界外的标杆了。但这也是我们在一开始就提到说这个棒序的安排。是那个林立他的上垒不是只追求一垒的哈。 能力不好惹啦，有时候他就是有长打能力啊，被他打到真的是飞很远。所以我都说他是这个养乐多的3点追人。